睡觉的时候，我们旁边的人总是会跟你 argue 一些问题，像为什么我会被推来看这个门诊，就是因为晚上的时候，可能家人看电视，旁边会有那种的打呼声。那没办法，一开始我是接受鼻子开刀，做鼻中隔手术，然后还有鼻息肉的切除。那这些做完之后，呼吸的确顺畅了。但之后呢，我不知道它还会再长回来。结果这就是一个短性的周期。他们看电视又听到了打呼声。又受不了，再叫我想办法。我陆陆续续看了那个其他的门诊，像是悬雍垂的，像是那个后舌根的，还有一些那个下颚正颚的一些手术的咨询。那他们的问题都没有跟我对症下药，不能跟我保证效果，就很像是开完鼻中隔跟鼻息肉切除，就说可能会有效，但是不保证以后不打呼。我想要找一个对症下药的东西，花钱真的不重要，花时间也不重要，但至少让我有一些看得到的成果在。后面我就跟我女朋友去刷一些网络的评价，那我说睡眠门诊，就跑出来的成品这个诊所，对，然后过来，医生其实蛮有耐心跟我讲，他花了半个小时左右跟我说明，这些手术的确有用，但是最立即性的最好是器具性的物理治疗啦。其实你随便去虾皮刷，其实也很多卖这种制式牙套的一些商家，或是一些诊所直接推出一个 set 的一个牙套的东西，但是他们讲的有点像是天花乱坠啦，没有有头有尾有原因都列出来。但是医生你过来之后，他一定会跟你讲清楚、讲明白这个牙套的好跟坏。像我自己有第一个问题是说，我戴这牙套，我的脸型会不会变形？我戴了1年多了，基本上就睡觉的时候，他的嘴巴会比较往外面出去一些些，但睡觉起来，你的脸型还是恢复原本的样子，就跟我担心的，好像没那么严重，睡一觉起来又好了。然后牙套戴上去的感觉啦，我自己分享，它其实一开始会卡卡的，但是医生其实有想到这一点，他会对症下药，对于你的齿形来做修正，直到你睡觉的时候能贴合你的嘴型。所以很多人会觉得戴牙套睡觉睡不好，暂时的，真的1个月之内帮你搞定。虽然有点花时间，但是的确也看到了相应的成果。然后还有一些出乎意料的效果，像是睡觉假如通顺了，其实很多上班的精神啊、精气神都会比以往好，做事效率也会更好。因为我自己是在银行业上班，所以常常报表要看很多个零，或是很多的账要对，其实回家也很累了。那这些东西如果睡眠品质变好了，那上班的效率也变更好了，其实一个正循环。所以我自己真的蛮满意现在的成效的，所以来跟大家做这个分享。